这满地的焦炭，已经是材料科通过最严苛的焖烧工艺去除杂质，可依旧火毒甚多。火虽旺，可铁水一沾这股脏气，便坏了性子。老祖宗炼铁从来要好木炭，臣等以方以制的物理小石柱所铸之法，虽可替木炭，却依旧酿成昨日断轨之祸。那是因为方爱卿的法子中还缺了一步，而这一步才是熏服煤炭的关键。这是何物？这是朕最近让人炼的焦炭，这东西比煤轻，表面多孔，竟然几乎不沾手。可一旦入炉，它比木炭更耐烧，比你们现在用的焦炭更干净，火力更猛。陛下，这焦炭如何炼？第一步，洗煤。煤里的脏东西不能靠嘴念走，要靠水分开。轻重不同，沉浮不同。泥沙沉下去，硫铁狂沉下去，干净煤捞出来晒干。以物性分支，这不是炼铁小术，这是把原料要从源头标准化，这是要让每一批煤、每一炉火都被规矩死死锁住。第二步，炼焦。陛下，这和方院正的焖烧之法有何不同？这叫干流工艺，不同于方逸制的焖烧法。这种方法几乎没有烧损，结焦率可大幅提升。它不接触明火，窑内温度、气氛更稳定，每炉焦炭的品质一致性远好于焖烧法。朕要它在少气、焖烧隔火的状态下，把煤里的水汽、焦油、烟气、杂质逼出来，只留下固定的炭骨。煤入窑，封门，外壁加热，里面不让大火直接吞煤，黑烟、焦油、臭气从烟道排走，剩下的就是焦炭。这火比之前凶太多了。若此火能入高炉，铁水必更纯、更足、更快。从今日起，皇家天宫院全面淘汰原有焦煤，西山设洗煤司、炼焦司。最近先用人工洗煤。宋应星明日找朕拿取水利洗煤机的图纸，尽快在西山河边建立起水利洗煤生产线。煤矿、洗煤池、焦炉、高炉，四者合一。朕要的不是几炉好铁，朕要的是每一炉都能铺满天下的钢铁。臣等领旨。炉砖化了，焦炭驯服了煤，可这极度凶猛的工业之火开始反噬炉子。煤的问题解决了，现在轮到这炉砖了。